Seven 的同学们，恭喜你们完成长达9个月的华语文学习。这段时间，我相信你们学到许多关于台湾的语言跟文化。当然，这些都挑战你们从美国带来的学习习惯跟美国文化想法。And with all your devotion to this language scholarship program, you all turn this challenge into a successful story of your own.I hope you can apply what you have learned here for your future journey and life. This can include patience and determination you have demonstrated to learn a different language, its cultures and practices. 最后我还是要说雅丽、嘉乐、新宇、丽慈、林丽、丽雅跟丽兰，祝福你们在未来的日子天天开心，事事顺利。不要忘记我们哦。彼此，时间过得很快，感觉你才刚来，然后就要回去了。那这段时间非常谢谢你，我觉得你是一个虽然身材很高大，但是你是一个心思很细腻的孩子。那不要忘记你在台湾有个家。我们永远欢迎你回来哦。嗨，碧慈，很高兴我们能接待你，谢谢你带我们去看电影。你回去之后，我们会很想你哦，这里永远都会是你的家。嗨，碧慈，我是代替盛小云说话的，谢谢你经常带我们出去玩，你要记得我们哦，救命。嗨。碧慈，谢谢你来我们家啊！那我想有你来，我们才会去花莲好好的玩。那我们也跟你一起去祭孔大典啊！有很多地方虽然在台湾，我们也是很少去的，不过还好有你来，让我们过了充实的9个月。那台湾永远是你的家，高雄是你的家，我想欢迎你回来再看我们。拜拜，祝你一切顺利。拜拜。回去美国，我们大家都很舍不得。从你开始一接你到我们家来的第一天，我们大家都很 happy， 也很高兴。3个月就过了，一转眼就到了5月你要回去的时间了，送你回美国。希望你在台湾的这段时间能够带给你一段非常美好的回忆，也能够在希望你在这个学习的当中能够满载而归，非常永远忘不了的记忆。风爸在这里祝福你日后大学生活更多彩多姿，并且欢迎你随时都回来台湾找我们。你的名字是我们大家一起为你取的，刘嘉乐。We hope you happy always。要怎样？也要很懂事，对不对？好好好好。
下我要送给你。嗯，就是上面要献给露露的歌曲哦，哈。那露露，你即将要回去了，那我们大家都很舍不得，但是我们也在这里，请你能够有能够在大学生活里面能够多姿多彩。那风爸跟风妈在这边祝你一切愉快，顺利平安，平安最重要。OK， 那露露，很高兴有机会在这短短的九个月里面当你们的当你的风爸公公妈，我们也珍惜这一段时间，也希望说呢，将来你回到美国去之后呢，能够学业进步，也能够很快的交到男朋友，过得快乐的日子。那有机会我们一定会去美国找你，要等我们哦。OK， 姐姐好不好？耶、yeah, ，加油！还记得吗？那些梦中的渴望，是疯狂，是信仰，是绝对不变的方向。还害怕吗？会挫折闪烁的泪光。会不会有一天，时间真的能倒退，退回你的我的？不去的悠悠的岁月，也许会有一天，世界真的有终点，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和你再干一杯。小屁孩，很开心跟你一起生活了276个日子，这是一段充满美好回忆的日子。记得哦，回美国还要再继续学中文，还有交女朋友记得传相片给我看哦。西雨，我们等你回来。西雨，我们等你回来啊。感谢你这九个月来与我们的相处，你在这段时间的一个成长与进步，一定会是我们最好的回忆。时间过得真快，感觉没有跟你见几次面就要回美国了。跟你相处的时间不多，不过每一次跟你出去玩的回忆都是那么的美好，那么的开心，像是去垦丁、台北、绿岛、南投、花莲，还有好多好多地方。谢谢你陪我玩遍台湾。虽然相处的时间不多，但是这些宝贵的回忆都会在我心中珍藏一辈子哦。有机会回台湾一定要来找我们玩哦。我们在一起吃芒果，保养国粹，去海边玩，拜拜哦，拜拜。变多了，来来回回，人生有几回永远记得的时刻，说不出自己哪里变了，我像是更豁达了，看你很快乐，我也很快乐，微笑大笑，青春笑
真心相信爱，紧紧拥抱着牵绊，感谢或祝福都干一杯，这次不醉也要归，都好好生活，都不要后悔，回首大笑青春，笑真真切切的我们，抛开三宇宙狂。